场的活动。这场活动是由浙江大学社会科学院风险社会及与政策研究中心所主办的一个有关于气候变迁调试的这个沙龙活动，是一个座谈会。那么选在这个地方在晚上的时间，大家用比较轻松的这种的环境和心情来讨论一个比较很沉重的一个问题。那问题是什么呢？我们今天要讨论题目是关于夏季高温热浪还有台风我们台湾每年夏天都不可避免的这种特别的这个气候，它所带来的对于电力系统的这个造成的风险。那我们很高兴邀请到六位这个专家语谈人来分别来做个引言报告。每人，因为我们人比较多，那我们大概希望是每人分别给他10分钟的时间，总共1个小时做个报告然后接着剩下1个钟的时间是开放给各位参与的人来发言。那每人发言的时间有限制到2分钟之内2分钟以内那我们的工作人员会控制这个时间。那么那我就介绍一下我们的这引言人第一位是南宏伟专业总工程师，台湾电力公司的专业总工程师，在上礼拜那时候还是台电的这个调度处的处长专门负责台电的调度的工作所以这高峰热浪造成了尖峰的用电和这个电力的供给之间的这种的系统的风险，那是专总长期的这个工作一直都承担这样的一个重任谢谢。好，大家好。第二位是也是台湾电力公司的这个洪少平主任，他是台电的综合研究所的这个主任。那么他也是专责在这电力系统还有电力经济方面的这个研究，有这个数十年的这个经验大家也欢迎他。第三位是中华经济院的王金明研究员那他是长期的也是能源经济还有资源经济还有环境经济的这个专家长期在推动电力系统的自由化的工作。那么第四位是工研院绿能与环境研究所的徐玉度研究员他也是这方面的这个专家。第五位是高若平理事长那是台湾再生能源推动联盟的这个理事长就欢迎他。最后一位是这个绿色和平组织是吧？中国绿色和平组织的这个在台湾的这个办公室的蔡思婷主任还是负责这个能源还有气候变迁方面的这个业务。好，那我们知道说这个在台湾在去年都曾经面临了这个尖峰的用电和这个电力的供给之间的这个一个非常接近的这样的一个危机那大家可能不太认识这个危机，等一下我想南专总会跟大家说明这个危机到底是什么意思为什么这个非常接近就是一个危机然后如果万一发生这个意外的事件，那么会造成什么样的后果南专总会跟各位说明那这个问题在未来会越来越频繁，也越来越可能越风险会越来越高那这是我们要讨论的一个主要一个问题，这就跟气候有关系。那也是因为气候的变迁会使得这个夏季的高温是越来越高越来越高，而且次数越来越多。那么可是呢，这样子就会造成我们用电的需求在尖峰的时候的需求会提高那这当然需要很多的这个措施，这包括了增加了供给，那另外一部分是抑制这个需求或者是降低这个需求，这都是需要做的事情。那在这里面都是我们
要面临的啊，都要减少需求，大家就要啊要降低啊我们的一些生活的这个舒适度啊，那么那要提高这个供给，那么也是要增加我们的很多的投资啊，这都是我们要面临的问题。那这个在这里面我们探讨的议题，除了这里有三个延伸的讨论，第一个还就刚刚讲到的夏季高温对电力供需的影响啊，然后我们的对策是什么？第二个是扩大一点，就是谈到气候变迁啊本身啊，除了这个高温之外，另外还有强台、暴雨、土石流、海平面的上升啊等等这些气候的事件，对于电力系统都会有影响。那它的对策是什么？最后再更扩大一点，就是除了谈到这些气候变迁的影响啊，它的这个对策之外，那另外一个就是在减量方面，我们也一起来讨论，这都是我们的范围。不过我们六位啊领班人可能就其中一部分来做比较深入的这个讨论，因为每个人的时间比较短。好，我的简短的啊这个开场就到此。那么我们现在就首先按照这个次序，首先请南专组来跟我们报告。惊涛骇浪的心情啊，然后讲一些有关这个高温，然后对还有台风对我们这个电力系统的一个影响啊。各位你可以看到呢，这个从这个整个气候的暖化呢，我们可以发现呢，这个气候的这个温度呢，其实是直线的在上升，所以你可以了解这个夏季的负载量呢，这个可以导致呢电力系统产生不稳定的现象，完全都是由高温所造成。哦，好，所以这个逐年的上升呢，势必刚才主持人也提到，未来压力一定会越来越大。好，那我们的这个电力系统的负载呢，当然呢，大约可以分成几个哈，从民生啊、工业啊，还有商业这个组成的。好，那这个聚沙成塔。那一般我们这个经验来看呢，就是说以33°C每增高一度的话，我系统的负载呢，差不多可以增加到40到60万千瓦啊。所以说你可以了解温度的突升，还有热的累积呢，这种变数呢，都会造成我们这个负载的一个上升。就以昨天来讲哈，昨天下雨，那你看今天这个太阳，这样一来一往呢，就差了这个。多了这个230万的这个负载量出现，啊，所以每天早上我一起来看到下雨，我心情就很爽，我说今天就过了。但是看着太阳一出来的话，哇，这个很多温号就跑出来啊。好，那你可以了解呢，这个温度一高的话，我们海水温度一升高，然后你可以了解很多气体基础也会受到这个冷却效果不好，它会减载。那另外我们那些负循环的基础也会因为这个高温呢，它的冷却效果不好，它也会降载。OK， 好，我们从这个101年到105年，我们来看看，各位你可以了解呢，这101年的状况。好，哦，这个我们现在如果有看我们台电的一个即时资讯的网页，可以看到呢，我们现在都有一些灯号显示，你可以发觉呢，我们这个随着高温增加以后呢，我们系统的这个 impact 其实呢是越来越大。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是去年的这一条线哦，已经提早一个月了哦，这在今年，所以你可以了解，你看呢，90万千瓦以下的这个安全存量的话呢，去年两也已经发生了2天，那今年已经有1天了，就是5月31号，哦，那你可以了解呢，这个比重越来越重。所以你可以发觉了，我们的供电吃紧的是越来越重，而且一年不如一年，哦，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趋势。
好，那我们看到，哎 ，sorry， 哦，我们去年104年的大学指考那一天也是非常紧张哦，那是去年到去年为止是最低的，是1.92% 的被转容量率，在7月2号，哦，那那一天的话，你可以看到呢，我们的这个过程温度提高到37度，好，然后接着你可以看到呢。这个气温的上升的话呢，导致呢，你看我们的受化台受的受化吸积、和平医药机、协和医药机都发生这个破管的事故，然后接着减少157万。那大家都很清楚啊，温度一高的话，故障率相对都高了。你在高速公路夏天的话，那个抛锚车的特别多，哦，好。那你可以了解那一天，因为我们负载这个受到这个对发电机，应该讲发电机受到温度的上升呢，而造成呢中暑，发电机也会中暑了，而减少了这个出勤员高达呢73万，也等于我们大潭的一个电厂的一部机组的容量就没了，哦，那因为它冷却效果，刚才提到冷却效果的不好，这些等等因素，那你可以发觉那一天我们整个。清出来的话，它的备转容量率的1.9，那以去年来讲是创历史新低哦。啊，的当时主要就是我们讲刚才看到的协和医药机、和平医药机啊，受化破管，那这个就造成了我们供电吃紧。好，你看今年我们105年呢，还没有过端午呢，就先过夏天了。5月31号，我们又有一个热浪的一个来袭哈，哦。那你可以了解我们的备转容量率呢？低到1.64%，是创10年来的最低，哦，是目前现在是最低。那我们当天就采取一些应变的措施了，然后把这个呢又拉到2.8以上，哦，那即使5月31号那一天是真的是惊涛骇浪，哦，那你可以了解呢，1.64%等于差不多，56万，那等于差不多台中的一部机组而已，哦，所以也就是一部机 N-1 就可以把系统搞垮。哦，所以这个非常的紧张啊，好，那那一天的话，我们算一算，就是说把这个税修啦、小修啦这些故障啊扣除以后，我们真正剩下的被转到剩下才56万，剩下56万而已。好，那我们有采取了一些应应措施啦，哈，哦，我们从这个需求端啊，哦，我们把这个需量竞价，我们需量竞价呢从。去年来讲了100多户，那我们现在已经将近590户了。那我们的实施的效果呢？这个其实哦，我这个地方不准，应该以这边来讲，我们现在最高已经可以达到将近40万哦。但是因为6月1号那一天隔天呢，我们有一个所以自检六型的一个负载管理，所以他们参加这一个比较有利，就是说他们必须要去 bidding， 需量竞价是要去 bidding， 但是呢，这个是它是固定的。哦，这个比较持稳，它比较好控制它的生产流程，所以因此这个地方就会花钱，这比较多，而这比较，但是加总起来呢，将近的快80万，哦，然后这个气电公司我们也去把它买，所以我们从这个地方负载侧呢，我们大约可以这个提高将近95万，也就是差不多合的一部基础，哦，所以负载管理其实呢，是我们下一波应该去努力的一个地方。那供给端的话呢，也就发电厂的话，我们尽量做短时的超载，哦，也就下午1到3点是我们的最高的一个时候。那这个发电机在那个时候尽量把它撑出来，哦，那差不多可以挤出呢，这个差不多九万多而已了，哈，哦，9万多而已，没那么多哈，哦。那另外我们跟 IPP 也有请他们多增加出力，他们有剩余的容量，哦，差不多5万多，所以加起来供给端呢，差不多有这个。26万，所以他们能不能加起来，也就是说，我们做这样的一个应变措施呢，我们可以挤出120万左右。OK， 好，这只是我们的大修，就是说目前哦，大家也在紧张说，那这个5月、6月就这么紧张，那7月、8月怎么面对哦？那其实我们6月中以后，我们大修基础陆陆续续都要完成，所以我们供给量也可以再增加，但目前最大的问题还是合一的医药机跟合德药机。这两部机呢，这个将近占着我们的5%的备转容量率。好，那今夏这两个是一个决定性，哦，我想这是挑战。那接下来我看台风的部分哦，我们
可以看到呢，这个台风来了以后呢，我们这个要基础要做一些应变，然后水库的水要怎么去运用，燃料要事先来，不要让它断吹哦，也就是说要有枪也要有子弹，不要子弹断。所以呢，我们就台风来的时候，我们烘焙的水量，我们用水利基础来替代，那很多的燃料，那可以来节省成本。那另外呢，这个台风来的时候也会造成一些基础或者设备的一些伤害，那对系统的可靠度也会受到影响。其实另外一个大家比较不清楚的就是说，台风过境也是我们最大的考验，因为有一些设备还没有来得及修复正常，那紧接着你可以了解它的气温马上突升，它就惨了，这个才是最大的冲击。所以台风过后的那个冲击才是更大。好，我们来看去年8月8号，苏迪勒，各位印象还是深刻吧？他的这个动画好像在这边，你可以了解的，他是也有三个状况哦。他把这个和平的电厂呢，整个全部跳把它的电源线，因为电源线受到台风影响，整个电源线送不出去，整个厂全部 out。那这个麦也是一样，三部机180万呢。因为电源线一跳是跳整厂，不是跳一部机哦，是跳整厂。然后接着我们的协和电厂也是一样哦，那它的这个里面的一个母线电力的故障呢，四部机一起跳，所以你可以了解，而且是接二连三的，同一个差不多间隔一个小时，每一个小时就来一次了。OK， 好，但是台风事实上有这些伤害，但台风也有赚的。你看88水灾的话，不是去年8月8号哦，你可以了解哦。这个水库一拉上来，这样我们赚差不多5亿台币，啊、哦，各位，前几天是不是下雨了？各位，你看，这是我的牛棚的占地，所以这一次的这个我们这昨天哦，昨天这一阵子的，我们这个水库就拉上来，这都是我们牛棚的占地，啊、哦，所以梅雨可能到这个地方就结束了。但是你可以了解，我们台风来临之前呢，我们都会充分把这个水库顶高。那其实它是我们的救火部队。OK， 好，以上简单的介绍，谢谢。非常清楚的做一个介绍。那么第二位，我们就上一片，请洪上线，上下一片。啊，台湾电力公司的洪主任来，那接着说明一下。大家好，那今天很荣幸这个机会在这边跟各位针对气候变迁调适的问题来做一个报告跟讨论。我想啊、哦、那个我们平常上班都会听到一句话，就是说老板说了算哦，但对电力经营来讲的话，要调度说了算哦，所以换句话说要蓝钻总说了算，因为只有调度才是真的，其他都是假的，其他都是为调度做准备的。不是这个吧？不是这个啊，不是这个。这个时间不要计算了。要什么都算。我今天大概相对这个蓝钻的专业啊，我会比较从研究的角度，从宏观、从系统的角度来谈这个气候变迁调适的问题啊。好，是这个好，那直接就带到这里。我今天大概会集中在几个部分啊，就是从高温谈到电力供需，我会特别强调电力的供需，然后再谈到整体的气候变迁对电力系统的影响，然后减量跟调适一起来谈，最后谈到台电的一些因应的策略哦。好，那我们从夏季高温来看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很多报道哦，这个热浪啊，还有这个用电吃紧啊，计划性限电啊，备转容量这个降低啦，这些刺眼的字眼在媒体不再的出现哦。直觉来看，就是气温升高，冷气用电需求增加，电力负载会增加，
假如专业的来谈的话，就是大概每升高一度息，我们净尖峰的供电能力大概要增加62到63万千瓦。好，那这个我从福岛谈起哈，福岛假设把它看作是一个复合型的灾害，而且把地震也看作是气候变迁里面的一个因素的话，那福岛就是典型的一个调适的问题。那日本福岛之后呢，从传统强调能源、经济、环境三一个整合，特别加强核能的安全，特别强调，因为核能全部停机之后呢，燃料采购大量成本增加，影响到总体经济，所以他强调总体经济。我特别针对今天的，我们的主题，再加上这个调适，所以要从这样一个整体的角度来看，电力调适的问题。好，那基本上，电力的调适能力决定电力系统结构的强健性。我这个图表示三条曲线，它代表不同的强健性，也是不同的针对气候变迁的适应能力。第一条叫传统电力的供给曲线，第二条叫做资源整合的转型曲线，第三智慧电网的一个发展曲线。这个强健性是越来越强，调适能力是越来越强，会从传统的以集中型电力的电力组合，会慢慢朝向再生能源需求内管理为主的一个电力资源的组合。好，怎么不好？那我们再回，我们再回到这个，来往前走。我们再看这个电力基本的特性哈，就是它要确保电力供需的平衡。这个电力供需的平衡包括容量的平衡、能量的平衡、能量变动，尤其是再生能源。再生能源间歇性能源变动，你要搭配整个电力系统的能量变动的平衡，要考虑到整体的供给面资源、需求面资源跟调节性资源。调节性资源就包括储能系统、电动车；需求面资源就包括刚刚南专谈到的需量反应，这些来做整体的搭配，做整体协调的搭配。好，我们继续来看这个气候变迁对电力系统的影响啊。那这个是一个整体的一个架构，考虑到气温、降水、海水啊、台风还有其他的影响，归纳起来会对电力系统的重启会产生它是低适应性、中适应性或是高适应性。好，那我们可以进一步去看啊，从整个电力系统的角度，它基本上是左边是供给面的循环，右边是需求面，中间是价格，它在形成一个自动调节，会连接到电力的基本的燃料的采购、电力的规划跟电力调度，连接到所有电力的经营。好，所以这个图就是希望从整个 DPSR 驱力、压力、状态与回应整体互动的角度来看，从三一的角度来看，从供给需求跟价格的角度来看，从规划设计、施工运维的整体角度来看，这个电力系统调适的问题。接着，做减量跟调适一个整体性的报告。减量跟调适基本上属性不一样，一个是全球性，一个是区域性，可是它是息息相关，一定要整体搭配的考量。所以底下几张图啊，就是从整体的角度去看。第一个，我们从整个调适对策分析架构，从情境的设计、系统的冲击到连接到调适的对策，最后你要采取一个建议的一个决策。好，调适有一些关键的指标，包括脆弱度啦、危害度、风险度等等。但是这些指标呢，基本上要跟电力系统连接在一起，连接在一起才有它的意义。这个跟电力系统的连接呢，包括发输配系统的规划、新建、运维跟服务，涵盖时间、空间的尺度。好，但这些名词我就跳过了。好，那现在接着看两个整合，减缓跟调适一起来看。这个图表示说，在气候变迁减缓情形之下，调适对策的制度设计，那最后会聚焦到整个的因应策略，包括策略的管理，包括风险的管理，包括资产的管理，包括整个应变适应性的管理。
这个是从调试情境下来看碳排放的减量的一个决策。那这边用的分析架构是实质选择权的模式，考量到底是自行减量有利呢，还是要去购买碳权有利。这个是从减缓跟调试整体动态的决策的角度去看，连接到相关的调试还有永续的指标，连接到预测规划，连接到评估评价，还有连接到模拟跟控制，最后连接到关键的决策。好，最后谈谈台电的营运策略。我们大概这几年呢，做了很多努力，包括能源局的案子，选台电作为示范的单位，然后台电环保处还有我们中研所也推了一些相关的计划。那基本上台电营运策略的话，归纳起来就是从情境设定到冲击分析到调试对策到决策建议。那当然我们会针对发电、输电、配电还有整体的运营系统来看，整体运营最核心的就是燃料供应、负载预测、电力调度。那发电当然包括各种的这个发电的类型。那输电系统主要是架空跟这个地下电缆还有变电所。那我们做了一些磁化的一些分析，考量到温度、水，包括降雨跟海平面上升，考量到风雷还有其他的一些因素，来做这个系统的冲击跟运营策略的研究。好，那我们把冲击跟对策做了一个紧密的衔接。这边是以火力电厂为例。那最后我们大概提出了几类型的一个对策，几个类型，一个是系统要重新建构，第二个要做好系统的保护，第三个做要接受要承受损失，第四个要做连机的撤离，连机的撤离。好，那我们也这边也举了几个台电调试的一些品牌的一些研究，那大概我们基本上就是会做这个整个针对发电、输电、配电整个历史资料做一个会诊，然后分析它的针对它的灾害因子的归类做一个盘查会诊。然后我们会建立透过地理资讯系统叠图分析，建立了一个调试脆弱度的一个系统，再连接到风险管理，这个就是下面谈的风险管理。那风险管理这个实际上就是中经验帮我们做的计划，我们从问题、目标、评估、决策到最后执行，形成一个 PDCA 的一个循环。另外我们也做了一些风险冲击的一个集体分析，把它归纳为六大类。我想这个各位可以细看，从输配电设施的因应强降雨的台风，然后到最后整个电力基础设施因应爆潮及海平面上升遭受的洪灾等等。那最后呢，我们还针对这个水利，因为水利相对比较脆弱，所以我们会针对气候变的水利做了一些盘查跟风险的管理。最后做一个简单的建议，电力因应气候变迁，大家一起来，但是电力是关键，要兼顾减缓跟调试。谢谢。那台电公司在过去这几年在这方面做了非常多的努力，包括研究，包括规划还有执行。那不过资料非常丰富，那大家要回去做功课才可以听得懂。真是了解。不过这个里头很多的工作都是在我们政府有一个叫做气候变迁调试政策纲领及行动计划，按照这个工作的规划，那么各个部会还有包括像台电公司做的这些在气候变迁调试方面的这些研究还有执行的这些方案，都是在这个工作计划的一个部分的跟这个指向来进行的。那现在所以也就是说按照这个政策纲领和气候变迁调试政策纲领行动计划，各有关的机关大家共同努力，在一个非常有协调的一个情况之下，分别齐头并进来解决，希望能够
让大家我们未来能够更安全的啊，在这个气候变迁的情境之下。好，那我们就现在我到了第三位啊，是由王建明啊研究员来跟各位报告。好的，嗯，不是你们要适应这个麦克风，我刚距离稍微远一点讲。好，今天啊，在这些专家的面前啊，我讲的东西会比较轻松一点，以沟通为主啊，所以大家放着轻松的心情来跟我讲，不必好就是要抱着学习或什么那太复杂了。今天晚上才吃完晚餐，所以对，这就是沙龙的定义啊，法文沙龙哦。好，来。这是台电公司的既有的，还有我们很多国营大企业都有所谓风险管理。那气候变迁它就是一种风险，它就是一个环境的风险，那它也是一个机会嘛？你怎么把这个风险化为转机啊？这是最积极的面向。那你这负面的面向，就是说你怎么样阻止这个风险，怎么样修剪这个风险？所以风险管理啊，按照台大风险社会政策研究中心来说，他们一定会告诉你风险啊，就是要风险的 identify 风险辨识，先找出风险在哪边啊，然后再分析这些风险的量化、冲击等等，最后提出因应的措施啊。那你怎么样来因应措施？对，水来土淹嘛，对，孙子兵法三十六计都是所谓的风险处理啊，风险处理也就是我们所谓的调试啊，你怎么样去因应调试？那你这一套东西做出来了。最困难的不是说在这边求 optimum solution 最适的调试，而是你怎么去跟这些芸芸众生来沟通啊，很困难的。佛度有缘人啊，对不对？你度不了大众，所以这个沟通跟协调很重要。我们人在沟通方面真的是很难做沟通啊，因为每个人生下来几百万年的演化已经有它固定的态度了。所以另外就是我们要确认我们做出来的这些策略真的有付诸实施啊，而不是放在束之高阁，放在那个公司的那个启动报告或启动报告或者仅供参考，那就不好了啊。要把它制定详细的一个动态滚动式的一个计划来因应动态的啊，随着时间而变异的气候变迁啊，这是一个整套的台电公司的风险管理的架构，是完全可以适用在气候变迁的这个决策的制定。所以风险沟通的重要就是这样，你看嘛，我们看这个图，大概每个人都会认为那个线上面线跟下面的线段是不一样长哦，那个人后面那个人比较高，前面人比较矮哦，对不对？我们大家视觉的演化就是这样告诉我们，其实我们的视觉是 illusion， 我们是有 bias， 我们有偏差，我们有视觉偏差。其实他们三个人是一样高的，其实那两个线段也是一样长的，所以我们有时候。即使我们知道气候变迁是真的发生了，可是你没有办法改变那个我们不相信的后果。这种情形在美国啊，已经30年了。从布希到澳洲的那一位总理，他们都是认为什么叫做气候变迁呢？地球几万年了，哪边气候不再变迁？那个小 case， 他们都不相信，一直不相信。到现在，美国还有50%的人不相信所谓的 global warming， 就是因为沟通出了问题，很难沟通。为什么那么难沟通？因为没办法，我们是 Homo sapien 啊，就有这些认知上的 cognition 上的一些偏差哦，这是我们人进化以后的成果啊，也是我们人为了求生存以后，我们必须要胆小，我们必须要风险规避，我们必须要有一些 illusion， 所以这就是我们 Professor 那个叫做 Kinema 啊，就是那个诺贝尔经济学奖的得主啊，他是行为经济学的大师，他就写。研究我们人的大脑，他告诉我们有这些的偏差，我们有好多偏差，譬如说我们人对几率的偏差，我们常常把那些微小的事件的几率把它放到无限大，啊，当然我如果讲核能，大家有可能要骂我，核能发生的几率啊是很低，但是有人就把它当成无限大，好像明天就会发生，就是所谓的 flaws in the logic of probability， 同样的那种极端事件的几率有的很低，然后你因为你遭受了。你经历了，所以你就认为啊，这几率无限大。那我们定锚效果，什么叫定锚效果？你看到那个女孩子好漂亮啊，你就相信她，你爱她，然后以后她所有缺点你就不信了。我们去问卷调查，然后你问她那个说，你假设你的所得是多少？请问你在那个所得分层之下，你要花多少钱？她马上就想到她自己的所得，她就忘掉你告诉她所谓的假设所得。就我们人有定锚效应，你总是有一个叫做 anchoring。
那其他还有很多很多的都是我们的偏差，这是人与生俱来的，我们几百万年演化的成果，你要尊重这个成果，你才能够去做社会风险气候变迁的沟通，要不然会沟通不良，像美国那个样子哦，澳洲的总理都没办法沟通了，他把碳税都弄掉了，把气候变迁部都给取消了，然后拍卖把公务员五千个都遣散了，这就是没有办法跟这些政客来沟通的结果。好，我们现在回到沟通了很多管道了，你要看为什么那么难的，因为每个人有每个人不同的沟通管道，年轻人喜欢用那个 Line 啊 Snapchat， 老年人喜欢 Google 啊，所以你要看到不同的对象，你要有不同的沟通方式。好，那这是一个很好的沟通的图形啊。我们常讲气候暖化，暖化讲了半天哦，很多人就想说啊，暖化就是温度上升，其实你把它这样一画，它这个是一个分配，是一个 distribution 啊，它不是确定性的。你软化以后，你整个分配往右移的结果就是你有更多的热天，你有更多破纪录的极端事件的发生，因为你的整个分配往右移了，因为你的命 global warming 的命增加了，你的那个 extreme 的 weather 就增加很多了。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沟通图示啊，而不是只告诉你啊，我们讲那么多绕一大圈回来已经只差三分钟了，所以我就来讲电力。可以 shortcut 哦，电力就是发输配售了。从发电电厂，刚大家都讲了一大堆，天气一热就中暑啊，机器全部都降它的效率啊。那输电也是一样会中暑啊，输电天气一热马上就降，输电效率降一发两发也不得了啊，你电南电送不了到台北，那台北就缺电了 啊。那配电那边也是一样，大家要用冷气啊，那很痛苦啊。所以这些东西将来会有很多，我们刚才黄主任谈的那种 smart meter、smart grid 啊，这些技术它包括 EV 都进来，可以让这个整个 system smart。那 smart 的结果它就是 robust， 就跟我们人一样，有的人不怕热浪、不怕台风，有的人很怕，像我就很怕，因为我很胖。如果有糖尿病的，或者精神病的，或者脑残、孕幼、边穷，穷人也怕，因为他们有资源去抵抗这些热暑，所以。人体的结构，人体的身份，它有很多怕。那电力也是一样，我们台湾的电力系统也是很怕的，因为我们台湾电力系统比较老旧。好，那我替台电公司做的这些所谓的风险评估了，气候变迁的风险评估跟调试的因应，把台电分成这七大部门，然后每个部门，刚才洪主任也讲了，我们 identify 53个风险，然后每个风险去评估以后，找出最严重的四个迫切迫在眉睫的，需要赶快去处理的，有两个也是很重要的风险。那当然通过这些分析方法，有脆弱度评估啊，风险矩阵是大家常用的，也是我们国家在防中心在用的啊。那我用的是多准则的，是英国人用的多准则分析。为什么用多准则分析呢？因为台电公司的那个冲击影响评估就是用多准则分析，所以这个东西是脆弱度，我们在防中心在用的。可能下面的那个杜老师可能会讲这些东西，所以我跳过去不讲了。大概就是说那个 very high 的 red part 啊，你要把它读上去。你没看我吧？时间快到了，还两分钟了。这是台电的多准则，告诉你什么是很严重，什么是变重。因为很多准则包括人员死亡、生命的重要性、财损，刚谈到的限电，你重抗争形象啊，这些东西全部加总起来，我们有个公式可以算出来哪一个风险最严重，要优先处理。好，哪个风险最严重呢？我们这边有六个风险啊，六个风险里面，那前面四个是非常严重的啦，就是洪灾、土石流、高温、热浪呢，还有极端气候。对输配电的冲击，还有强降雨型对水坝这个东西，我跟南总有些不同的看法，没有时间讲，因为我是考虑到澳洲这个事件，昆士兰大水啊，等下再讲，现在时间不够。极端气候导致国际燃料价格变动，然后让我们的电费会高涨，还暴涨那个爆炒海平面。那有孙子兵法三十六计啊，你对每一个风险你都可以因应啊，化危机为转机啊。那怎么样做就看每个人的天才了。我们的这个张景生的这个政务委员他是很有点子的哦，但是他都没有经过量化评估啊，就放出来，所以不行的。你要经过一些，你虽有创意跟知识哦，但是你调试到成功，你还是要经过量化的评估。量化的评估，这边就是一些原则了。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做风险管理如何管理啊，这七八个原则我。要不就不讲了，反正就是化危机为转机的意思。那这边就是量化，要做每一个经济可行性的评估，或者说做质化的分析。如果说你的那个成本效益啊，本益比小于本益，都应该是经济可行的，都是理性的、可调试的哈，可以去做的。如果大于一就不太好，除非你是非常风险趋避，你怕死怕的要死啊，所以你就可以宁可花钱，你要去做。
就是赔钱的生意我也要做，因为我要保命。好，这是多准则的分析，看你定什么原则啊，无悔性、急迫性、重要性或可行性的东西来做，做出来以后来筛选哪些调试是值得去做，现在去做的。所以我就做了一些啦，包括今天因为在工程师面前我不敢卖弄这些东西，所以我就大概修有大家各位对这些高温啊、热浪啊，或者是台风有兴趣的，知道要该做些什么对电力系统的话，我这边有两本书啊，我写的哦，可以来跟我索取了啊。促销一下，来，好，我们看下一个。所以这边我就跳过去不讲了啊，因为太专业了，讲了大家觉得很枯燥，刚吃完饭不消化啊。来，我们看这个比较有消化。什么是好的调试，什么是坏的调试？就是坏的调试典型，包括发生在台湾，也包括发生在纽约啊。一个台风吹到那个捷运全部淹满了，老鼠都出来了啊，这是坏的调试。好，这个是好的调试，对鲨鱼来说是好的调试，因为气候那个海平面在上升不到五年，它可以吃到一顿大餐，叫钓鱼人大餐，可以吃那个鱼。Good adaptation， 这是非常好的调试啊，就电业自由化，我这样推我的电业自由化。市场是我们人类有史以来哈，从几千年以来就发明了一个机制，我们 adaptation to the environment change， 不只是气候变迁的调试，是整个环境变动的时候，市场是一个机制，因为市场本身就有 feedback control， 就有回馈的一种机制，透过价格来调节资源的多跟少，来制定那个资源的价值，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好的调试。你建立一个自由市场，电力的自由市场，很多事情哈。男总就可以在家里面睡觉了，就可以不要那么累，打电话去叫那个机组上来，那个机组下去，那个虚量竞标那个啊一大堆，好累啊，交给市场去做。问题是我们政府就是不愿意交给市场去做，不放心这个市场，都要自己来做就累死了，累死了。好，还有一分钟，你看在全世界调试做的最好的就是那些蓝色的地区，他们电力已经完全自由化了，调试非常 robust， 整个电力市场都 established 了。然后绿色是 second best， 然后黄色中国大陆、印度啊，第三，台湾不见了，台湾什么都没做，所以是很脆弱的。啊，跟非洲大陆跟那个非洲一样，大 Africa， 啊，就是什么都没做，传统垄断那一边。啊，这是一个好的调试啊，你就是到用户端，你有一大堆的这些 smart meter 的配件，你可以控制你家庭里面的冷气啊，什么洗衣机啊，你让它那个怎么讲，就是 remote control 去控制你的使用电力，当然那个价格台电公司要跟着调高啊，才有那个诱因啊，这是自由化的一个市场下的东西。那这是好的热病调试啊，我们讲不只是电力系统会中暑啊，我们人也会中暑啊，台电员工也会中暑啊，那你怎么调试？一些危险的那些高风险族群应该赶快调试。那这边有讲一堆我们城市的事情，那个 KP 应该看一看哦，那个柯文哲，看看这些 urban heat wave 来的时候怎么样做好调试，让我们那个热量死的人少一点啊。那这是英国的一个好的 case 嘛，怎么调试？它跟我们那个电力系统很像，弄了五个灯、四个灯，好，一二三四五，到第四个 level 的时候，要紧急通道啊，你有紧急避难中心呐、啊，好了，成立了。那一二三是要做些一些东西。那这个东西，我们人体自己，我们的身体体温呐、啊，我们的皮肤的体温呐、啊，跟我们的环境的体温之间会交换热。那超过了32度以后，就开始不能排热了。所以人调试好的就不会生那些病，调试不好会生一大堆病，糖尿病、什么新陈代谢、心血管疾病都来了，太胖了。好，最后排电是一个好的调试啊，那五等奖啊，那五个灯调试的多好，你看告诉你大哥就是全黑了，全黑怎么办呢？要全黑启动啊，基础要准备了。那他做的不错，我就觉得。我给他九个分啊，9分，我做的不错。那最后就是建议台电公司，我们给你们的建议，还有你们自己算出来的，每年都把它放到你们的短中长期永续发展的里面去做，是会很好的啊，而不是说每年都在应急变成短期，不是长期的，那就不好了。好，谢谢你们 suffering 我的，谢谢王老师啊，王老师。每位啊都是专家，都有一大堆的资料在他的脑袋里面啊，都很希望把它提供出来给大家。不过时间有限，不过也都有啊，我们都有很多的收获。那么他的书在这里啊，两本书啊，有需要的就到中华纪念院去买吧。啊，我这边可以送啊，有需要做研究材料，不是做研究不要，这些是双眼玉兔啊，研究员。各位好，那接下来由我来跟各位介绍有关一些我们在做这个气候变调试的时候啊的一些面临的一些议题。
那这其实大家都知道了，像整个一个夏季高温的话，造成了一些很多的问题。我们讲一个电力系统来说的话，像比如说集成气候有各种些设置一个气候变迁的造成的一些影响，高温热浪等等。好，那它其实也不是很单纯的就是自己本身造成的问题，它可能其实也跟很多的问题结合在一起。比如说以台北来说的话，这个热岛效应啊会加强了这个高温热浪。那当然，像有些地方海边啊、漂流木啊，可能会造成这个一些洪灾的时候的话，加重了一些这个像比如说海边的这个发电厂，它取水的时候的话本来没问题的，因为这样子之后造成的问题。那当然还有其他很多的东西的话，其实基本上气候变迁常常不是单一事件造成，它可能是一个复合型的。我们大家常常听到所谓水土复合啦，甚至所谓的水火复合等等都是一个很复杂的一个情形。那当然啦，对于像比如说是在这个需求大增的时候发生的像一些燃气的时候，刚有提到所谓中暑的问题，那燃煤的话这个取水或者是排水的温度造成的问题的话，或者是这个像很多在台北市这个台北盆地周边有一些所谓的一个输变电的地方面临一些瓶颈点这个暖化之后的瓶颈点更严重的话等等的话，这样子的话它是一个复杂的过程，造成一个复杂的一个结果。那气候变迁这个当然是有相当多的一个复杂性的像比如大家提到的其实我们基本上气候变迁有两个重点，一个是以前不太会发生的，现在发生了，就是极端事件常态化；另外一个它不对的时间出现了那这样子来说的话，常常就会造成很多的问题比如说像这个本来在过去的经验下一年下来的这个发电机组的一个税就排得好好的，结果因为不对的时间出现了热浪的话像比如说去年就是发生的状况那也是其中一个特点。那当然像一些沿海地区的时候的话我们在想这个下雨过去的经验在台湾讲好像增加的不是很多像很多地方雨增加不见得很多，可是问题是它如果跟这个暴潮碰在一起的时候呢，好像过去这几年就发生过了这个刚好是这个大家知道这个是初一十五这个所谓天文潮的发生的时候来一个台风，结果的话这个暴潮特别高，在这种情况下的话这个因为海平面上升暴潮会增加了，然后这雨量增加了这个问题就大了，好像面临像这种复合型的情形。那土砂灾害当然不用讲了这个下雨造成崩塌啦或者土石流，那如果说我过去几年发生了一些什么状况，一些比较大型的地震造成地质脆化了弱化之后，那这个加上一些这个气候变迁的一些降雨的一个恶化，那这时候的话又发生了一些很多的一些复合型的状况的一个气候变迁的恶化。那当然另外来说的话，像我们在做一些调试的时候常常会想到一些跟其他的一些议题上可能会碰到了，像比如说我们想要去做，比如说有人会建议这个燃煤火力发电可能是对于这个气候变迁来说的话可能它是一个好的一个方法，可是那如果说今天大家很关心的空气污染的问题的话，那这时候那会碰到这个燃煤电厂降载的问题。那当然以目前来说台湾可能就是主要碰到问题的话是在冬天，那可能就还不会跟这个夏天的夏季征用电复合在一起了。那再来的话能源安全比如说大家知道的像一些废核的议题啦，或者是减缓的议题之后啦等等这些因素跟能源安全这个搭配的话，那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们前面这些议题这个为了提高这个温室气体减量的一个效果的话，大家增加很多很多的一个燃气火力发电那当然就是废核的问题，大家讲这些问题。那这时候因为这些议题提到燃气发电的，那第一个如果能源配比已经失衡的话，它很高的比例是在这个燃气火力发电，那一个大问题就是这个配比不对的时候有一个什么突发的状况，我们过去可能没想到的事情发生了，这时候的话可能对于这个发电来说有可能有想象以外的一个冲击。那当然来说的话这个燃料来发电里面油气这个燃煤燃油燃气来说的话，其实它的特性上呢，在台湾来说的话，我们要有一个比较好的安全存量天然气是比较困难的它可以拉长的时间是比较困难的，那这时候的话它可能要面临到这样的一个复合的情形。
那当然，哎，这时候大家就想，哎，这个减缓减缓，因为暖化，当然这个减缓是很重要的。那这时候有一个问题了，我们讲风力发电，那风力发电，哎，这时候有一个什么问题？它气候敏感性也许比其他传统的一个发电的一个比较更敏感。那这时候其实哦，那可能调试上你要额外去考虑的。哦，原来就是所谓的减缓措施，哦，大家努力推动，比如再生能源等等的话，哎，我们应该要多考虑一个气候敏感性。那以英国来说的话，哦，他们在过去啊，哦，这个为了应这个暖化的议题的话，所以它需要大幅增加这个再生能源，比如风力发电。那这时候他们就考虑到一件事情，跟调试有关的，那是什么？我们的所谓的这个备用容量。那这个时候他们来说，其实是要适度的提高的，因为呢，这个风力发电跟气候太敏感，而且呢高高低低起伏的一个情形。那以台湾来说，当然更大的问题是，它的我们所谓的季节风比较不是在夏季。啊，这个九月到第二年的三月这个情形，好，那当然这时候的话，啊，当然这个调试也需要针对减缓来做一个评估。那再来说的话，啊，像这个是在过去有一个评估的案例，啊就是某一个单位评估案例。我如果今天是针对北部地区啊来做一个评估的话，那对于台电来说，目前还是一个集中式的一个供电的情形。好，那我们想输电系统在北部，因为台风啊等等什么东西，好，造成了一个冲击的话，那当然是 OK 了。好，那这时候有一个另外一个问题，因为集中式的话，气候变迁如果是冲击的是北部的发电厂，这样评估啊看起来是 OK 的。可是问题是，集中式的，我们今天台风如果不来台北啊，先跑到高雄，跑到哪里的话，它造成了一个发电厂的一个影响的话，那这时候评估这北部，比如说是北北基的这个地方的一个水电电力的风险的话，哎，这时候可能就漏掉了。好，那这些来说的话啊，就是几个重点的项目，跟各位介绍一下。好，那其实调试的话，考虑的事情还蛮多的啊，有些的话可是想象的一个。之外的事情哦，都可能会发生的。那再来的话，我们来气候变调试，来看看它的困难性跟特性。好，那很多人其实会针对一个重大天灾啊，有一个想法，就是天灾这个越大的，比如说我们知道说，在世界上最大的重大天灾为什么？大型火山爆发，再来是地震。那当然这两个在台湾来说，不见得是最主要的啊。那大家会想着，哎，这个总统是应该去优先评估。可是气候变讲的不是这个事情，气候变讲的是我们来看这样子，好像这图来说的话，红色的啊，今天气候变迁，因为暖化之后的话，不断的造成暖化，再暖化，再暖化，那很多的现象，因为这个温度上升之后的话，它一直恶化啊，那这时候的话，气候变迁要考虑的事情就是这种状况。啊，我们不见得去考虑最严重的天灾，可是我们考虑的是这个天灾在暖化效应下不断的一个严重化啊。比如说我们知道台风，如果说因为这个暖化之后发生频率增加等等的话，那这时候它应该是这样的考虑。那有些东西如果说不是，那这时候用过去的经验，台湾是一个多重这个天灾的地方啊，是全世界有名的地方。我们过去经验的话，当然可以去盘说过去的经验够不够，可是基本上的话，它是可以用套用过去经验来做的一个过程。那当然气候变迁的话，现在面临的几个状况，它到底是一去不复返啊？我们是在我们常听到所谓的这个 RCP 到8.5这种状况。如果不断的一个温室气体不断的一个排放拼经济啊不拼环保的话，那这时候可能所谓的一个一去不复返的一个状况，那是不是一个新常态？大家常听到这个新常态这个名称。那当然，如果说哎我们在努力的一个减缓的之后的话，对于调试来说，它可能它在评估的状况是一个跑到一个新的常态啊，可能不是在2000年以前的这个台风来的一个频率的情形，可能是新的一个状况等等。那当然，如果说未来我们的全世界大家真的非常非常的棒好，非常努力的这个减缓的话，那对于调试来说的话，哎，它可能是会有降到这个现在的状况，或者是说，也许没办法降到这个20世纪前的状况，那也许可以降到这21世纪初的一个状况啊。这时候的话，那当然对于调试来说啊，又是第三种一个议题的一个评估的做法。那再来说的话，其实我们在过去的一个调试常常面对了一些人的
一个问的一个问题啊，最大问题是什么？调试好很难证明我说的是对的，我做的是对的。为什么？如果调试真的成功的话，我们没办法证明，因为没发生嘛，对不对？调试只有在那种短期的，我在紧急应变的时候，哎，这个可能应该要淹水上那些大损失或损失减少。但是问题是，我们若是用调试最高的境界的话，是在发生前就阻止它的话，那是很困难的。好，所以换句话说，啊，调试常面临一个矛盾，就是我们常要说服一些不相信的人，可是问题是，我去做这个事情。就是需要有一些事件来说服他，可是问题是我事先是在大家质疑前先去执行他的时候，那这时候我可能没办法去证明说，哎，我做了这个事情，所以是因为呢气候变被我避免掉了。那再来说的话，好像这个当然因为前面讲的气候变迁的话是在全部未来事情，所以我需要的是什么未来的情境。那当然过去到现在的话，这个根据这个联合国的 IPCC 情境，台湾啊也对应的什么 A1B 啦，啊，这个还有这个 RCP 四点五等不同情境。那当然，去年的这个 COP21 的巴黎协议有一个最新的状况，我们是减缓跟调试结合起来。如果减缓做到什么程度的时候，我们调试应该用那个情境来做一个评估。好，那基本上的话，未来情境是一个做一个调试很重要的情形。那当然了，极端气候的阈值的话，到底是多少的时候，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啊。很多人这个阈值是到底是40度 C 叫极端的高温呢？好的，100年重现叫极端的降雨呢？等等啊，那这些的话啊，其实大家有一个共同的语言之后啊，来去做一个评估的话，会是一个相当比较能够互相这个交换跟看法的一个跟数据的一个情形。那最后的话，调试需要一个时间啊，那当然。减缓可以争取调试时间。我们如果说，这个调试让，减缓，如果说让这个温度继续上升3度C，跟让温度上升1度C的话，那调试可以去实施的时间，那当然就差很多了。好，再一个严格非常极端的情形，如果是在一个 RCP 8.5一个大家都不做这个减缓的话，很可能在任何一个土壤的一个时间点就发生重大的灾害了。好，那当然，如果说大家做一个适度的降低啊，比如2度C的控制的话，也许我们有10年时间、20年时间可以做一个调试。那当然，基本上好来跟各位提一个调试做法的一个概念，我们就是以未来推估，带去过去经验的一个准则的方式来做一个调试的一个决策。那再来的话，我们会建议说，哎，各位或者是在一些公司的话，第一件事情就是在原来的这个业务体系、这个决策体系下。把纳入这个调试的概念，比如说我要做一个空污的一个计划，我要做一个这个 ICT 的一个改善的计划等等的话，在这个过程中啊，把这调试的一个意见把它放进去了啊，这时候的话啊，对于这个调试的话会有相当大的帮助。那当然的话，有一些事情的话，这个对于这个平常做一些，比如说是电力部门的话去做一个相关的工作的话，它对于调试的一些技术上概念上不见得够的时候，那当然需要一个专门的单位去做一个资源啊，不管是技术资源还是法规修订的建议，当然这个调试制度的一个推行等等。好，那以上是我的一个这个提供，然后也是代表这个在这方面的这个工作做的非常多。那第五位啊，语言应该是高文平理事长。大家好，我在想，从我开始就不是一个从研究者的角度啊来报告，而是我们大家都知道这几天台湾的这个限电危机让大家弄得很紧张，然后一方面是天气，哈，就让大家很紧张。那个，我在想南总可能这几天睡不着。那我们也有做一点观察。那我们在这个限电的这个危机的同时，另外一个让我们紧张的就是我们现在的执政的政府，就是之前说要重启合一这件事情，也让我们开始紧张。哈，到底要不要紧张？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就我大概是从在这个台湾这一段时间的这个。限电危机里面，我们可以从里面学到什么？那我们可以做一些什么样的观察？未来我们可以怎么办？好，先看一下。我们是不是真的监控用电不够？
数据在什么地方，这个部分要谢谢台电，就是在过去我们不太可能坐在这个地方能够去谈电力，因为现在台电有那个夏日及时的用电资讯，所以我们可以去从这个台电的数据去找到数据，也可以知道说我们可以怎么样去因应。好，我们再看这个是到目前为止就是到2016年3月份的这个数字就是我们全国的这个总装置容量4800就是48785大概是这样的 megawatt。 我们可以从这个的资料里面看民营电厂跟台电电厂，民营电厂是在上面然后台电的发电是在下面。那我就先从我们看到的再生能源的部分，太阳光电是904 megawatt， 那台电的这边的太阳光电是18个 megawatt， 也就是说从这个表里面可以看到，我们太阳光电民营电厂的比例是那个台电发电的比例大概是50倍，大家先大概知道一下这样的数字在太阳光电的部分。好，那当然刚才那个蓝总也有跟我们说就是曾经我们非常紧张的时候，6月1号就5月31日那个发生的这个非常紧急的那个用电，所以在6月1号的台电及时的资讯系统里面告诉我们说，太阳能它的这个发电的这个数据是1.1万千瓦那跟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印象不太一样。风力是24.4万，风力的部分其实是比较符合的，可是太阳能1.1万千瓦听起来好像比我们过去所认知的少了一些，是怎么回事？好，看一下。这中间应该有一个新闻大家知道，6月2号有一个新闻，自由时报它发出来说，在有一个瞬间的时候，1点40分的一个用电尖峰的时候，绿能发电量所剩核能。那当然这个新闻里面还是有一些的误差，它把它的可能的错误把那个抽蓄发电也算进去。好，可是在这一个的新闻之后，我们就看到6月6号的台电的那个资讯，太阳能就变成51万千瓦，可是那个时候的温度其实是差不多的就是都是还是这个热浪的这个尖峰用电，就是是这个的情形。好，从这个里面大家看到的是什么，就是说我们发现我们其实好，另外一个这个要谢谢 Kevin， 这是今天更新的就是说我们知道这两天6月14号的时候，全国有这个14个县市，尤其是南部的县市，它就是太阳光电最好的这些县市里面呢，那它的那个在下雨的时候，居然它的那个发电的量到了721 megawatt， 在中午的时候那它的发电装置容量是到721 megawatt， 那发电量到了246，也就是说在这一些的县市里面，下大雨的情况，太阳能的发电量还有30%的发电效率。所以当时大家说下雨天太阳不会发电，这个事情其实不是真的。对，这是昨天的，就这两天下雨下的那么大的时候，还有30%的太阳能的发电量。OK， 好，这些数据都是依据台电的那我们再看一下过去这就是这几天的事情，我们再看一下过去的情形。我们5年来的电力系统的情况，依据台电的这个公布就是说刚才那个蓝总有说嘛，低于900 megawatt 这有这两天那就是去年大考就是7月1号2号那我们也做了一个我们发现就像刚才蓝总说的这个历史就是我们发现那个当天的那个负载很高3538 megawatt， 可是就是因为这是三个基础，刚才蓝总也跟大家提过了然后我们就发现刚才蓝总有一个图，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就是说因为天气变高，所以非常的机组或者是线路都会有些问题什么爆炸的爆炸然后什么出问题的出问题然后像去年是因为这个样子导致那个供电吃紧。这个时候其实我刚才看到同样的那个图，其他有发电的包括是风力发电机转的也不错那在那一天的时候核三厂还满发，不是满发是超发就是有几个我们的风力发电机组还超发有一
103的备转容量，以及就发电容量，以及102的发电容量。那其实反而在这个里面，我们发现是在这些机组传统的机组在税修的税修，在爆炸的爆炸，然后在什么或者说需要什么吃紧的情况，那这些再生能源其实表现都不错，因为再生能源它是要靠平常的维护，像太阳能板它要靠平常的维护，那个风力发电机可能三个月要去做点维护，反而在这个时候看到再生能源这是稳定的供应。好，所以在这个去年的时候，我们 Trina 就是刚成立的时候，也发现哇，我们真的也是跟着台电一起紧张哈，三个机组跳机，而且是在指考的时间哈，而且这个事情大概除了2015以外，前面几年大家应该都不陌生哈，就是常常到了夏天的时候，大家都要缺的担心缺电哈。所以我们发起了一个创意节能救考生，希望大家一起来做一点节电哈、绿电哈、所以当时在那个还开了一个记者会哈、希望大家一起来省电绿电防台电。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是太阳能光电，平常它就是一天它的这个发电的图，也就是说当太阳最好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它的那个就是一个像是一个山，那从早上8点一直到下午的时候，最好的时候就是太阳最大，刚刚说最热，气候变迁最极端的时候，就是太阳它的上场的时候，表现最好的时候，好，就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很圆满的这个图。好，那我们刚刚说就是以这一天来说哈，就是这个尖峰的发电效率是65%，就到了太阳大的时候，一个太阳光电的发电效率是可以65%，也就是差不多是就是这一个这一个图，它大概就是可以占450兆瓦的供电能力，等于一部燃气机组。好，那我们针对几件事情来看，这尖峰用电我们到底应该怎么办？总该做点事哈。就是说，第一个，我们其实应该先从节电开始看啊，就是我们现在的这个住商部门还有没有一些节电的空间？当然是要在大家不要影响大家的舒适的这个前提下，比方说我们大型的那个旅馆、百货业，下午中间下午的时间，是不是因为人比较少？那是不是在这个时候的那个温度可以降低一点？另外我要说一下，我们今天大家会不会觉得这个冷气其实有点冷？我们在台大这个地方，其实我其实有说过，台大真的是一个用电大户，一年的电费是5亿，大家知道吗？好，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个地方，大家在听这个时候，那个其实冷气也开得不少，一年5亿的电费，大家知道一部风力发电机的机组是多少吗？就是可以一部是1亿，所以其实我真的是强烈建议台大应该买5个风力发电机，那个20年的那个电费都还很划算，以后就是你们的了，不用每一年都花5亿去付这个电费。那当然就是说在大专院校里面真的也是一个用电大户，所以我们真的建议这个新政府要赶快请跟结合教育部跟经济部一起去定出一些大专院校一个好的能源效率的改善目标，也帮忙也媒合一下现在 ESCO 的业者啊，其实他们有能力去帮忙去改变那个学校。我再说一下，我们隔壁的这个台大的社科院，所谓的这个绿什么绿建筑，那这个绿建筑的屋顶上居然放的是那个绿色的塑胶草皮，这个真的是让我觉得这是什么绿建筑啊。好，另外呢，当然还有非常非常多的能做而没有做的这个重要的这个节电的工作了。那好，我再说一下，还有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再盘点一下现在救急的情况。那个张启森政委说，他当时已经有暗示了哈，就是说核一核二的问题必须这个核废的问题要先解决，所以我则不会去重启核一。然后他也提醒我们了，多组机的这个机组的排休到6月中旬，也就是今天。到今天理论上这些税修的这些机组都该修好了，对不对？好，我们盘点了一下这些税修的机组，当时算出来总共的供电量就可以占我们的用电的11%。大家知道我们全台湾的核电的发电量占的大概是就过去来应该就是占电力就是12%到16%，对不对？所以11%其实已经将近我们所有的核能发电量了。好，再看
当然了，就是说，我们的想法就是针对这样的尖峰用电，你越缺电的时候，你就越要需要绿电。因为我刚刚知道，就是说，绿电在这个时候它是可以表现得很好，可是需要做的是发电量的这个讯息必须要确实被掌握。第二个，资讯需要更公开照明，公开透明。另外就是说，我们必须要去了解为什么这些讯息是没有办法掌握跟公开透明的原因啊。OK， 所以我们与其每年都要去担心限电跟缺电，还不如我们应该加紧脚步，赶快把握时间去大力发展再生能源，把我们的电网跟电力的调度系统落实台湾智能源的转型。好，因为时间的关系，就是说我们有一些建议，包括是比方说等售电价，然后没有达到一定的量之前，就是不要采竞标制度，然后要简化这个流程，让那个单一窗口，让另外呢，好，这个就跳过好了。好，那也是一样，就是说我们刚刚看到这样子，我们的这个传统的电力机组，冬天也要睡休，夏天也要睡休，好，那这个东西有没有可能做好更好的这个管理？好，那所以我们还是一样，就是希望能够在短时之内赶快去刺激绿电的增长，因为它的那个装置其实是很快的，只要制度去做一些配合，就让这个行政更简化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未来发展再生能源，提高我们大家的共识，然后也提升能源的效率，做好智慧节能。其实未来我们就不用每一年都去担心，我们又缺电跟限电的这个危机。好，谢谢。好，然后我有点就是感冒，所以我声音非常的不是会鼻塞，我音不是我故意的。然后今天有就今天的主题呢，我想要针对从两个角度来提出一些我们的看法。第一个就是说，在管理用电的这个能力，然后在管理用电呢，其实有很多个层面可以来看，包括比如说整个发电机组的发电效率啊，或者是下游的民众的使用端，民众的使用需求这些。那我们今天就先就是比较下游，就是政府、企业、民众在使用电力的这些管理能力来看。那关于政府就是究竟它带动了多少节电的功能呢？因为大家知道，就是说去2014年，经济部有举办一个就是各县市就是节能的一个比赛。那不晓得大家知不知道节电量最高的县市的第一名是哪一个县市？猜一下吗？新北哦，基隆。对，其实五月的时候是基隆，但是因为我上礼拜查的时候呢，其实是连江县，然后它的连江县节电的这个效果呢是2.55%。然后刚刚有人猜就是新北市节电呢是第三名，是0.75%。那全台湾只有5个县市的地方政府有节电成功，那台北市呢节电了0.17%。那这些数据呢很悲伤的显示，其实我们离就是节电落实节电还有非常非常大的空间。因为在大家知道，就是南韩他们在首尔有提出一个建议，少一座核电厂这个政策。那他们在2013年到2014年之间呢，在首尔这个城市节电了4%的一个节电量。所以代表说，其实节电最重要的还是说能源是不是能有效的被运用。那再来是企业节电的部分。那能源经济部也在推动这些用电大户要每一年要节电1%。那如果没有达标的话呢，就是限期改善。如果再没有限期改善的话，就是会有罚款。那就是2万到10万的罚金。但是你知道，比如说像是刚如萍姐提到的，台电如果它的用电量是用电费是5亿元的话，其实10万真的可以激励企业或是学校或是各个产业做到节电吗？
那我们是不是也可以把这个罚款转化成比如说节能基金辅导小组，去帮助更多中小企业做到节电？那第三个就是从民众的角度来看，因为其实最重要的省电还是在于行为的改变，比如说每天就是少看一小时的电视，或者是我们吃完晚餐就是出去走走，就是它是一个长期性的行为改变，而不是说一次性的，我就是今天做完了，然后明天想说啊，终于又就是又回到我原本的一个生活模式了。那这个是主要是在用电管理的部分。那接下来呢要说的就是说在灵活的这个调度能力，除了刚刚各位有提到一个比较技术面的方面，其实法规跟政策确实可以帮助再生能源发展。那能源是很多元化的，那我们需要很多不同的能源来支持我们的用电。那也希望这样的用电发电方式是永续的。那我今天要举一个例子，就是英国他们其实在4月9号的时候呢，他们的光电的发电量首度超过燃煤。那这个是一件非常大的里程碑对英国而言，因为基本上他们是19世纪之后他们就一直用燃煤，然后有一个工业化的革命，然后接下来整个产业都是靠就是燃煤发电来带动的。那在5月3号的那一周呢，那一周的发电量太阳光电也首度超过燃煤发电。那其实为什么会提到这个，其实就是因为他们2011年的时候，其实再生能源在英国其实是零，但他们在透过推动一个再生能源义务法案，然后从2011年的0%，然后到2015的2.2%，然后到今年的2016年的5月，然后在就是太阳充足的时候，光电板的这个发电量是大于燃煤发电量的。所以应该说，如果英国在政策跟法规推动上，就是因为就是有在这个义务法案，所以他们有这个非常大的里程碑。那其实我们在讲再生能源，其实已经不只是一个环境的议题，它还是一个经济竞争力的问题。比如说在2010年瑞士的洛桑管理学院就已经正式把就是再生能源纳入国家竞争力来看。那如果呢我们把台湾的绿色竞争力在2016年呢是全球第6名，但是我们在2014年呢是全球21名。所以应该说我们希望我们接下来要花更多时间在落实再生能源或是落实这个节电，而不是一直讨论这个，讨论下去就是不去做事情是不会发生改变的。那同时呢我们也认为就是现在台湾呢，因为再生能源就是靠赌购制度在支持嘛，那其实我们也希望市场上有更多资金来支持再生能源发展，比如说PPA 长期购买合约，那让赌购制度来发展政策再生能源的目标，但是让 PPA 去发展政策之外的再生能源目标。像像 Google 在美国的那个市场垄断的这个州也是在签 PPA， 然后他们在新加坡也是在做 PPA。 那以上总结2点，就是说第一个我们需要一个持续性的用电改变行为，然后来更有效率的去使用能源。那第二个就是说我们法规跟政策真的跟上了吗，就是我们真的是要去执行它，而不是只是定了然后没做到也好像没关系，然后就一直讨论这样子。那希望呢我们明年夏天的时候要讨论的是说台湾再生能源又创造了一个新的里程碑，比如说我们真的就是首度光电的发电量大于核能这样子。那以上呢是简短的分享，谢谢。